各位读者朋友们，大家好，我是 King 哥 King Chen。今天稍晚了晚一些时间直播，晚了1个小时。好，不过没关系，因为到最后直播的内容还是会上传到 YouTube 和优酷上面哦，所以读者还是可以找个时间，可以针对这次讲堂第八十二，应该是第八十二，对，如何前往大阪环球影城。这次的讲堂内容哦，也可以在线上观赏。好，那这一次为什么要讲到这个环球影城呢？因为有暑假嘛吼，有太多的那个亲子自助旅行啊，都会带小朋友去环球影城，所以这次就针对这次环球影城你说一些说明，还有就是说在哪个时间点去环球影城是比较。人会少一点了，但是如果你遇到日本在放假的时候，你要扫也没办法扫，哦，所以就是稍微会就这一次的主题做说明一下。好，那今天很抱歉，King 哥至少要办了1个小时。好，那 King 哥这一次看到我身上穿的这件可能也是日本的 T 恤了，可能也看不到到是什么了。不过没关系，我们不要浪费时间了。好，这一次讲堂第82个单元呢。King Chen 旅游讲堂第82单元，说明一下2019如何前往大阪环球影城啊。简单介绍一下 King 哥啊，King 哥是旅游作家啊，旅游自助达人呐，所以也当然了。你说要问，其实大家都对日本比较有兴趣啊，其他的地方可能就没有什么兴趣了哦。那日本自助旅游达人啊，我有经营部落格，在皮克邦免费的平台。啊，那可能免费平台，当然你会看到一些皮克邦的广告，那就是哦，多多包含一下，因为听歌没有自己花钱架设自己的网站，所以多多少，当然有些人架网站也很多广告啊，因为他增加那个收入嘛，吼，好，那也有经营那个免费的社群软体，Facebook IG、Twitter 当然也有对岸的大陆朋友，也有博客跟微博可以看啦、啊。但只是说最近 King 哥分享的内容都是偏向于那个影音的说明呐、啊，教学说明呐、啊。那这次说完的内容会上到优酷跟 YouTube 啊。那未来 King 哥会再增加一个小单元叫 Q&A，就是可能。讲的内容没有像这么冗长啊，像 King 哥讲的这个讲堂，可能就会花将近50至1个小时的时间。那 Q&A 的话，大概就是几分钟啊，或者是10分钟、15分钟，比较短一点的。所以以后会推出 King Chat 日本旅游 Q&A，会把大家常问的问题用 Q&A 的方式来解答，这样子大家会。比较容易可以了解更多一点日本自助旅游哦。好，自助旅行的意义，自助是学习的开始。不管你去日本自助旅行几次，都是学习的开始。规划自助的事情要让自己来，要果断，要理性，要诚信，要谦虚，找对方，找对的方法，找适合自己的答案。哦，这次讲到环球影城，是怎么样安排呢？也会多讲几个范本给读者自己去思考一下。什么才是你适合自己的答案？相信就是成功开始，要团结，要自信，要有公德心。搭错车，走错路，不灰心，开开心心的出门，平平安安的回家。分享旅游成功喜悦及宝贵经验，不批评，不攻击，认真的准备下一次的旅行。好，那这次 King 哥这19多年来座右铭分享各位读者。这次说明大阪环球影城，稍微有点鼻塞啊，稍微抱歉啊。大阪环球影城的交通方式有哪些？这一次会说明一下票券在哪边购买。大阪环球影城票价涨了，值得去玩吗？哦，这一次就会稍微简单的说明这些。那我们先说明一下票价涨了的部分呢。票价其实是每年几乎都会跌，每年都会涨。哦，但只是说今年2019年哦。2019年的那个票价，它是改成浮动式的哦。怎么说呢？它可能就是4月啦、5月啦，然后可能票价假设举例的哦，假设是7900，然后可能6月变成7500，举例的哈、哦。
是不是这样子呢？然后当然了，那以 King 哥，因为他是票价调涨的时候是在2月的时候发布的嘛，所以你通常生效的时候都是会在4月1号，那现在已经5月25号了，所以现在大家你如果你看你是哪一个月份去环球影城的话，相对的他会公告。2至3个月内的票价，哦，然后很多读者会问说，哎，奇怪，我半年后预计要去环球影城，可是 King 哥，可是我去官网看的时候看不到票价，那通常环球影城，我在这边跟读者讲的都是在2到3个月内会在官网秀出来，为什么呢？那就是看你的时间点了，如果说你的时间点是在1月1号的话，哦，要买环球影城3月份的票，那你有可能就是在1月的时候，你可以看得到3月份的票。哦，那你说，哎，还没出来，那你就稍等一下，因为毕竟官方网站是他们自己购置的，哦，不是 K 歌卖票给你，所以你就不要，哦，这相同的类似的问题就不要再问 King 哥，哦，King 哥就是已经很笃定的告诉你，那你就会还会很多读者也会问说，King 哥，那好多票哦，都有些地方卖的好便宜啊。第一点要先跟大家说明，就是你买票的时候，你是在哪边买呢？是环球影城授权的地方买吗？还是像什么二手拍卖啊，或者是什么的？哦，我在这边跟读者说明，就是说你要去买票啊，你一定要是大阪环球影城官方所认可，像譬如像旅行社嘛，吼，或者是 K 叉叉叉，哦，因为我没有特定的一些卖票的做一些广告，像比如 K 叉叉叉哦买票哦，那或者是旅行社，它有授权给旅行社买票，哦，那你会发现说 King 哥为什么有的时段会很便宜呢？有时段比较贵的，哎，第一个跟你遇到的汇率有关系。哦，还有第二个就是，刚刚 K 哥有说了嘛，今年开始环球影城的票是浮动的，哦，可能我看一下，哦，浮动是多浮动，因为 King 哥最近有在改，我的书的一些，因为有跟那个出版社有稍微有一点共，就是有讨论的共识啊，就是 King 哥的作品啊，就是今年因为已经库存已经没有了 那你现在在市面上你买的话，应该是各个这本书里面可能博客来啊、诚品、金石堂都可以还买得到，哦，但是现在那个仓库应该是没了，所以你现在如果假设说你买 King 哥的书的时候，可能买完了就是倒数的，但是我有跟那个出版社讨论，因为 King 哥的书其实今年印的真的不多，哦，又限定限量版，真的印的不多。好，那暑假又这么长，那就是6月底、7、8、9，可能大学生是9月嘛，对不对？那买不到 King 哥的书，要跟去年一样断书，断了8个多月，买不到 King 哥的书，那也是很头痛啊。那所以就是有稍微讨论一下，可能暑假的时候会再印一些书给读者。那暑假的时候，现在 King 哥有在修正一点里面的价钱，就是这次环球影城的浮动价钱是今年2月公告的嘛，吼，然后还有一些周游券涨价了，还有周游券的票券它有改了，所以 King 哥在暑假的时候应该市面上可以买得到，哦，King 哥有稍微简单修正的票价价钱了，算是比较新的内容哦。那没如果说你已经这时候买没关系，King 哥的部落格网址有新修改的地方，那你可以就是到 King 哥的那个皮克邦布洛格上面，我主要作者就是会针对自己第几版书做更新，这个放心的哈。好，那我赶快说一下环球影城，它的那个 range 的话，7000日币7400到8200，也就是说，如果说你是原价 如果你遇到他们旺季的话，可能你会买到8200的；那淡季的话，你会买到日币7400的。哦，是指大人哦，吼，老人是65岁以上，那小朋友是4至11岁以上。好，哦，这个还有2日券啊什么？好，这 King 哥等下在后面再补充说明。好，哦，我先还针对就是票价，调它其实
算也是算调涨了哦。以前都七，我记得以前6000多啊，5000多哦。从我以前我知道就5000多日币，一直涨涨涨涨，哦，8200了。但是8200并不是每张票都是8200啦。那你如果是旅行社买，会买到便宜哈。最近日币。台币贬值，日币上升值哦，这么贵了哦，你可以早一点买啊，嘿，因为到时候后面可能会越来越贵。哦，King 哥在这边稍微提点给大家，那值得去玩吗？从后面再说，我们先来讲一下交通的方式。其实，在说明交通的时候，King 哥会说，看你是从什么地方出发，你是从机场第一天就要出发呢，还是？你是从大阪的任何一个市区出发，或者是从京都出发，好，那我们通常 King 哥比较不会建议说你第一天就拼到环球影城哦，你是有一点累了哦，很多人都是想行程安排的时候，或会安排说，诶，我要去心斋桥逛街，然后我要去梅田大阪梅田逛街，然后可能我还要去京都。所以，很多人都知，这大概知道说，King 哥这几年的分享的时候，会引导一些读者，就是说，我们不管你是去5天4夜，或者是6天5夜，都希望说在同一家饭店，不要再拉行李。好，那当然有一些家长他会带小朋友去环球影城玩嘛，所以多多少少会住在那边。好，这也都 OK 没问题。那我们交通上的话，其实可以稍微。说明一下哈，好，那我们其实先来看一下官方网站。其实官方网站是还蛮重要的，它语言噔噔噔噔有台湾的繁体中文，香港、台湾都是繁体。哦，那我们对岸大陆朋友是简体中文，其实它这边是都有的。那交通，其实我 King 哥在还没有点官网的交通给大家看的时候，King 哥这边。替大家先整理一些，就是第一个，如果说你是在大阪出发的话，吼，会比较您建议住在 JR 电铁的车站附近的饭店，哦。第二个，你如果是带小朋友的话，岁数很小的话，你可能会选择去住在环球影城里面的饭店，或是周遭的饭店，哦，这第二种，这个可以建议的。第三个，有的读者他或者是朋友啊，他们会从京都出发，也是建议您坐 JR 车站附近哦，京都车 JR 京都车站哈、哦。如果说你去京都有这个行程的话，就是说你到京都哦，又有要去环球影城，那也会比较建议你住在 JR 附近的车站，搭会比较方便嘛哦。那如果说你住的京都不是在 JR，但你就辛苦一点，就是要转乘，哦，转乘的意思啊。好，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刚刚 King 哥讲的那些路线之后，有讲了很多嘛。那其实官方他所公布的一些路线 是比较就是简易版的啦，哦，但 King 哥会用这种简易版。然后说明给那个各位读者了解一下。好，那从大阪，哦，大家都知道会坐 JR 的，那我觉得我应该弄一下地图会比较好一点。今个有点鼻音了，可能是稍微有点鼻塞，抱歉了。来，我们看一下辅助的 Google Map。其实我们去日本旅游是真的很方便啊，你打汉字就可以找到你要的地点。Google 记得打个大阪哦，不然他以为我们这里的环球购物中心。来，我们坐 JR 的时候，哈，有一个特别的地方。通常我们，
大阪大家都知道说坐 JR 的大阪环状线嘛，环状线。但是它环状线的时候，你要先看它的终点站会是在哪边。如果说它的终点站是在樱岛，樱岛就是环球影城站，JR 环球影城站的下一站樱岛，樱岛，那就是你就不用转乘哦。记得一件事情，是坐 JR 环状大阪环状线哦。那如果说你搭的那个环状线哦，不管环状线有很多站啊，不管你是从JR 难波啦，或是 JR 大阪啦，或者是天王寺啦。哦，你坐，因为你坐一定是挑环状线坐。那如果说它的终点站不是在樱岛的时候，那你就是要在西九条，西九条站，转乘那个，这条JR 环状线在这边嘛，要在西九条这边转，要搭乘 JR 那个米美。这条路线，它所以就会到，它就是日文的环球影城了，英文，也是，就是它日文就是环球影城的站，这个大家会稍微特别注意的，这记得 JR 的部分，King 哥还没有带你去看官网，就是说最简单的一些，该注意的事项，一定要特别知道。好，那我们在规划行程的时候，常常就是会希望，就是说，带小朋友去环球影城，到底是玩多少天才够呢？其实玩2天都玩不完哦。等一下我带官网给大家看一下，它有什么比较特别的一些游乐设施，是特别要稍微提点大家一下的。那你说 King 哥，那可是我住心斋桥，我知道大家很多人都住心斋桥，住难波，难吧，那可是问题是说，它位于在 JR 的电铁路线上嘛。那你说你坐难波的话，可是 JR 难波跟大阪地铁还有私铁的难波站是有一点距离的，而且从 JR 难波出来的时候，会有一个特别注意地方，特别注意的地方就是说，它算是。那个大阪环状线一条小支线，就是难波线一条小支线，也就是说，它并不是位于在那个环状线上的其中一个点，也就是说，那条支线就有点像类似像我们北投有没有新北投，然后你要搭出来，你才会到那个淡水线嘛，知道？我用这样的举例，可能或许是上海或北京或香港朋友可能或许听不懂，反正就是。一条大圆圈，那 JR 难波可能就是这圆圈里面的层面分支的一条线，这样子大家应该有比较懂哦。那如果说你会觉得说这样太麻烦了，通常，但是我说真的啦，如果说你手上有 JR 的一些周游券的话，你当然就这样搭才比较省钱啦。如果说你不是的话，你从心斋桥出发，你就坐大阪地铁，你可以先到。大阪，那梅田其实跟 JR 大阪就等于同一个区块啦。那你就是，你可以，如果你不要保险的话，你可以坐到那个大阪，或者是说你坐到难波站。但是你说心斋桥坐到难波也很近，你要用走的也 OK。这样子有懂意思吗？就是指的是南海难波啦，或者是。大阪地铁难波啊，你如果说你住在难波附近，你用走的过去也是 OK 的就是没有必要再为了一站那如果你坐日本桥，那当然就是，坐千日前线，大阪的地铁千日前线坐到难波，然后再转嘛那但是重点就是要在 JR 啦JR 线。那我青哥其实在这边就直截了当的就讲说最简单的走法就是坐到大阪你住心斋桥的话你就是住到大阪。好，那在这边的话，可能还有一些，我觉得就是路线都是很多样化，所以你看他官网这边介绍的话，就是在看你是在
JR 大阪站啊，或者是新大 JR 新大阪站，好，有人坐新干线会到 JR 新大阪站，然后再拼去环球影城哦，这个几率是稍微比较低一点哦。大阪一，它这边还有什么大阪一丹机场啊？其实对我们来讲是比较没有。那我们从京都站出发的话，刚才 King 哥讲了，就是住在 JR 京都站附近，然后你坐新快速线到大阪，JR 大阪，哦，可能要转乘一下就是环状线，然后这边有特别，哦，这边那么梦中文不会念的，梦什么线哈？反正就是会特别，刚有提到哦，你如果说你坐的那个环状线底站是在樱岛的话，就不需要到西九条车站转哦，这个特别注意一下。啊，到最后就是环球，反正就是环球影城站了，日文就是环球影城。哦，那关西机场的话，它其实是有巴士的，哦，有类似樱木町巴士，可是。如果你是有带那种年纪很小的小朋友的话，你第一天如果就是要到环球影城的话，会比较建议你搭巴士去。哦，那巴士的时间你可能要，庆哥要在那边再提点你一下，因为巴士的班车不见得很多。哦，就像你到东京去迪士尼乐园，哦，坐那个机场长途巴士，哦，班车没有像电车那么密集啊，所以就是要注意特别时间。好处是说，你婴儿车啊，还有，行李啊，你不用特别去像搭电车一样，吼，这边拉还找电梯呀、电扶梯呀，吼，真的很累人的，我跟你讲。所以 是一个小小的建议啦，吼。然后再来就是奈良，哎，从奈良再拼去环球影城的人是会比较少，但是官网它就是会提供很多元的路线给你看。那King 哥在这边。在前面替大家整理了几条那种路线来讲的话，相信你们应该会稍微比较熟悉一点了。好，难波就 JR 难波啦。刚刚你看这边有没有特别写的？还有大阪难JR 拍谁拍谁这边这边啊，JR 难波啦，然后在大阪地铁或是南海电啊，这个是大概是同一个区块，那同一个区块的车站，然后所以在这边给大家。那你说？啊，奈良，你搭奈良当然也是靠近 JR 奈良站，你懂吗？哦，环球影城的车站是属于 JR 电铁车站，所以您就要脑袋瓜就要特别记得，因为私铁太多了，那你也有近铁奈良，也有 JR 奈良嘛，毕竟他们距离还是。坐公车也有两三站，也有大概三个车站的距离，所以走路也要十几分钟。通常不太，我们做规划的人通常不会说，从奈良再拼去环球影城啊，通常都是会在大阪哈，最佳的地方就是在大阪。好，那我知道大家都喜欢住心斋桥，所以你就是好吧，心斋桥。一次，反正这个就是讲比较详细版的嘛。心斋桥，我们来看一下大阪地铁。大阪地铁都很重要啊，最重要的红色玉堂金线要知道哈。King 哥讲解这个是非常久的哦。好，从难波出发的话，还有一条线 King 哥在那边可以讲了，你可以搭到，可以搭那个阪神线到那个西九条哦，这一条。我突然有想到，南坡是有一条线是可以到西九条的。这一条，哦，大阪南坡，它也是位于就是在大阪地铁还有那个南海电哈，那车站比较近一点。JR 南坡离那边稍微有一点远了，哦。
就稍微就是可以坐私铁过去。那你说 King 哥怎么省钱呢？刚刚就有讲到了，就是 JR。好，讲到这个省钱的部分，就必须要再提醒读者一下。我知道大家都会去购买一些周游券，譬如像JR 的关西周游、关西地区周游券，或是广域型周游券，但是问题是，你有这些周游券的时候，你要思考一个问题：如果你要安排去大阪环球影城的时候，你这个距离是比较近的那我的意思就是这样讲了。如果假设你买，我举例好了，如果你买的是大阪关西广域型现在一张原价1万块，如果提前去网络上订购是日币9000块嘛假设以9000块的价值来看的话，假设你5天的行程你用了这张券，那你要有一天要去大阪环球影城，对 King 哥来讲的话，你这样安排不是说不可以，只是就是说那一天的车资。你会用得很精简，就是不划算的、啊。除非就是你有跑到冈山啊，或者是去姬路啊，你可能这样子坐个新干线来回，这样才划得来但是如果说你是纯粹在大阪旅行的话，其中有一天要去环球影城，那你用到这个周游券。好，假设你用周游券，虽然你这一天你用的车资非常少，但是你其他天你拼很多车资。以这样举例来讲的话，那你还是建议你住在 JR 附近的饭店，这样子大家有听懂吗？那不然你中间还要再搭个私铁，就像刚刚的难波比较靠近那个阪神线，那个阪神店阪神店的那往那个神户方向，那。经过西九条站，你还要去转到 JR 不是吗？所以这一点，但我们在规划真的有在省车资的时候，这一点你一定要思考一下应该有大概听懂 King 哥的意思了因为环球影城在 JR 线上，所以你就是尽量安排住宿是在 JR 线附近的车站的饭店这样子你真的一定要省那个车资，那就是会比较省。如果说你用 JR 的周游券。也当然是有，反正就是那一天就是搭 JR 线不用钱嘛，只是你没有办法像其他天就是拼比较远的行程，你可以用的比较划算。通常你如果说你5天4夜都是在大阪市区啦，或者是在京都市区旅行的话，是不太建议你用那个广域型周游券，然后也不太建议你买那个，关西地区的周游券，因为毕竟你就是在市区里面，那要看重点还是要看你的路线走法是怎么样啊。说不定你去京都，你只要买那个私铁一日券或二日券就 OK 了。这一点大家要特别，这是 King 哥稍微提点一下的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刚才交通的哪些方式。来，机场巴士，从机场就拼过去了来，再来就是坐电车，如果你是坐 JR 的话。第一天你搭 JR，我建议你就是住在大阪车站附近或新大阪车站附近，或者是环状线周遭的来环状线，天王寺 OK 啦，然后还有金宫啊、新金宫啊，有没有？这些都是环状线。那你住在九条西九条也是可以的啦，或者是你住在那个。大阪城附近金桥也可以啦，反正就是在那附近JR 的车站附近这样大家有比较理解一点嘛这个是对交通的部分来分享给读者。好，那你说 King 哥，我就是没办法住在那个私铁的，像什么定 像你可能住私铁的，像古丁啊、四丁目啊、几丁目都有可能啊，或者是你住古丁六丁目啊，或者是哪里都在是大阪地铁附近啊，那 OK，但只是就是你就是搭乘大阪地铁再转乘嘛，这样有懂吗？到梅田再走路出来到 JR 大阪车站，就是只是灵活应用而已啊。那有没有省钱？要省钱就是。努力做功课嘛，就是这样子啊，在就是有时候不要太过于
那个钻牛角尖啊，因为说真的，你饭店订了不是在 JR 线附近，那你就只好那个多花一点车资嘛，就这样子啊。哦，这个大概就是这样，只要能到大阪环球影城，就是好的行程哈、哦。大家有知道了嘛？哦，好，那我们现在好，我们在交通的方式，哎，还有一个是坐船的啦。这个坐船可能。哎，要讲也可以啦，只是说就是坐船去到那边的话，其实几率并不是很高哦，只是说以劲歌的劲的方式哦来告诉大家，就是坐电车比较方便的哦。好，什么时间来？我们来复习一下，什么时机点去环球影城比较好呢？好，第一天。拼到环球影城不是不行，是 OK 的，就是只是说你可能就是看你的状况嘛。如果是带小朋友的话，是坐那个巴士过去是 OK 的。那再像我们如果说我们去，如果我们是大人，我们去环球影城的话，其实说真的，你第一天就拼去环球影城，你只是就是去那边睡一个晚上，隔一天才去才比较划得来嘛，因为张票这么贵，刚刚有看到嘛，浮动了日币7400到8200。哦，那像我们大人的话，那就是住在就是隔你第二天、第三天、第四天，如果是你5天4夜的话，就是大概这样的安排。来，我们再补充一下，什么时候去比较来，比较人会比较少一点呢？如果说是平日的话，就是周二、周三、周四。哦，有时候周五有时候会少一点，但是大概都是落在周三和周四啊。那如果你是遇到日本那个放假，那 King 哥只能跟你讲，没办法，没法躲啊，吼。好，有时候你出发的那个点刚好他们也在放假哦，所以人会多哦。啊，设施 来，我们来看一下票券在哪里可以买票券。票券来替大家整理一下，在旅行社哦，我再稍微强调一下哦，不要就是任意在什么拍卖网啊，或者是你可能会被骗。哦 ，King 哥曾经有遇到他买的票哦，结果不能进去环球影城玩哦，然后造成环球影城官方公司哦，他都会在官方网站上面公告，就是说请不要在那个不是他们授权的地方买票哦，你不能进去就不能怪他们了。你说真的，你可能买到的是假的票啊，哦，这种或是过期的票啊，哦，那有的票都是有像正常来讲的话，你如果像是去机场哦，机场那边它通常的票哦是比较没有什么期限的问题啊，像 King 哥来分享一下大概票长什么样子哦，环球影城的票。环球影城好玩的地方真的是游乐设施很多了。好，来，我们看一下 King 哥，虽然分享好多年了，票，他像你有些人你可以买得到像哈利波特或者是像一些那个人物的票，像这种的，还有这 Express 票，像有些是网路购票的，网路购票。其实你到官方网站购票，吼，它可能会是一张 A4 的纸，哦，你如果说去官方网站直接买的票，像 King 哥这篇文章就是官方网站，购买的票，吼，它就是类似像，哎，有一个 QR code，哦，有一张那个 QR code 在中间，然后这是 Express 啊，那一般的票也是类似这样子，哦，看你是买几个人的，然后谁买啊，然后。一张这样的票，QR code，它通常都是扫 QR code 进场的哦，所以要特别注意一下。那我们因为有很多人都会用 smartphone 嘛，吼，你就是会你，如果你要你不想印，那你要确保说你可以上网，可以叫出这个票价、这个票券的那个画面，吼，要 QR code，要有没有像这边有没有那个手机 QR code 怎样的？但有些人他的保护贴。会有特殊的扫不过去的话，那真的很抱歉了。所以
你的一定要确保说你的那个手机是可以扫 QR code 哦。好，买几张券就有几个那个连结哦。像这边的话，就是以举办例，有四个人买，哦，大人、大人、大人，然后4到11岁，哦，就要印4份。哦，那你那个 QR code 也是一样的哦，所以这一点大家会特别注意。那4岁以内的儿童就不用钱了，哦，这个是大概注意事项跟大家说明一下。好，哦，像环球影城其实有好多好多的那个注意事项，其实 K 哥的作品里面其实都有特别写，稍微翻出来让大家知道大概在第几页。第179页，哦，我的贴心小提醒，哇，这里好大好大一片的贴心小提醒，哦，就稍微讲一下，生日券啊，1日券、2日券有分生日券，实际上就那个月份有没有生日，哦，你生日券拍谁，你要自己去官网买才有优惠价。你如果去旅行社，有些人就想说，什么旅行社有没有卖生日券？这一点告诉大家，生日券是没有卖。哦，所以一定要在有些是在官网买是有优点的啦。哦，还有什么地方可以在大致上听歌该讲的，在简单上刚刚都有讲了。哦，一定要那个不要再什么二手了，到时候你买了好便宜哦，结果进不去。那记得一定再三的去再跟大家说，一定要在大阪环球影城所公认授权的机构单位购票哦，不要买了结果进不去，那就真的好便宜哦，结果得不偿失，我进不去哦。然后还再补充说明一下，你可能在补充的机构里面，授权的机构里面买的时候，他说怎么有便宜？那就因为今年它有一个 range 的那个。哦，不要以为说哇，我好买的好便宜哦，哎，其实它现在是浮动的啦，哈，也不要觉得说奇怪，为什么有的月份买比较贵，有的月份买比较便宜，浮动的价钱。啊，还有就是 Express 快速通关是额外买的哦，啊，不是这本书，是那个快速通关券啊，哦，是额外买，因为很多读者都会问说，我买的基本入场券是不是就可以用快速通关？No，不是的哦，基本入场券是基本入场券，啊，快速通关券是快速通关券。基本入场券的意思是说，你进去的时候，哦，你什么都可以玩，没有错，但是你要排队。哦，那快速通关券的意思是说，看你要买，来，我们这时候就需要官方网站了。好，票券在哪边买？来，旅行社，还有 KXXX，还有他公认的一些购票机构，然后还有当然了，你在环球影城售票口也是可以买的啦。哈，再来就是便利商店，你会日文操作的，那你就去点点看了哈。然后再来就是机场，机场的话，就是去那个第一航下中间有一个那个旅游中心，那个它其实位置我就跟大家讲，因为它有分南口或北口嘛，因为你出境的时候，哦，一定是在一楼大厅，哦，那个不入境大厅，哦，刚才 King 哥讲错，不是出境哦，入境进来的时候，中间有一个观光的询问台啊，然后旁边也有一个那个观那个 information center，就是那个那边就有卖票哦，那边很多票都可以买，私铁的1日券、2日券什么券都很多都可以买。那环球影城的这部分，他在那边也可以买哦。那你说像 JR Office 那边，或许是有，但是几乎像如果你要买得到，像 King 哥刚刚这边分享的。听哥在这边有分享的票，要有哈利波特的那个造型的话，那您就是要在，要在那个可以买这种一张一张的入场券，类似像这样子了，
它可能有一些人物的造型照片。那如果说你是网络上买的哦，就像刚刚 King 哥这边分享的，就是就是一张印下来的 A4 纸，然后四个角都有 QR code。但这个是 Express 啊，快速通关券。如果说像这个，这个是手机版的，手机版的哈，稍微再提醒一下。那这个就是那个入场的。那现在这个网络版的造型，King 哥已经有2年2、3年没有买。那其实我只能讲说大同小异了，反正就是扫 QR code，你知道吗？King 哥不太可能每年买一版给大家看的，那真的是太伤了。我还每年买一版那个环球影城票给大家，那真的是不太可能的哈，抱歉了哈。好，我们来看一下票，刚刚已经讲了那几个的地方。那现在日币升值，台币贬值哦，那当然相对的人民币也有它一定的涨与跌了哈，所以就是稍微自己稍微衡量一下哪边买比较便宜。像 King 哥的话是都去过几次了啦，我在上网买或者是在机场的information 就是旅游客服中心那边买也有买，就 service desk 那边我 King 哥也有买。King 哥也有当场在环球影城那边买，生日券也有买过。哦，再讲一讲，你就知道 King 哥去环球影城有几次了。好，那接下来的话，这个大致上 King 哥大概都有讲，那我还是要介绍一下官方网站的内容啊，这样子大家才会比较知道说，环球影城有什么好玩的哦。我应该要到日文版啊。通常暑假的时候，因为它现在设施真的是太多，听歌知道就是大家去就是要去哈利波特，就是一定要哈利波特。然后更早之前的话，要有蜘蛛人啊，然后要有太多了，其实是那个。好，最近这几年有那个美少女战士，还有柯南，还有 One Piece 哦，这个。环球影城真的是越来越吸睛，这3年有 One Piece，但是 One Piece 的那个真人版的表演都是在暑假的时候，那美少女战士、柯南也都是一样的哦，所以还有死亡记事本，这样听歌这样，其实我觉得也不用点，也不用点官网给大家看啊，官网大家自己看就好了，大家比较熟悉的可以玩的就是那些。然后这边还有《One Piece》海贼王的餐厅呢、抱歉，真的是有点过敏。柯南，所以大家就可以稍微知道一下说，环球影城到底是在玩什么？为什么票一直那么贵，越来越贵啦？没办法，这大概是大致上 King 哥在这次讲堂稍微介绍了那个环球影城的交通。如果有其他问题的话，是可以在上面留言呐。看起来似乎没有其他的问题，因为晚上也蛮晚的，快11点半。如果后面有一些可以补充的话，King 哥会再补充给各位读者啦。我稍微看一下 King 哥的书。有时候直播遇到身体状况差的时候，真的是不太好意思。170页到179，蛮多的，因为环球影城介绍还蛮多的了。之前还有福音战士，因为现在最近的重点就是美少女战士啊、柯南啊，当然哈利波特还是主轴啦。哈利波特是一个大的园区，大家都会去的。然后在就是 King 哥里面书里面介绍，当然就是快速通关购买方法啦，还有生日券怎么购买都会有，都写的介绍得很清楚。还有就是一些设施名称，把它日文翻译成中文啊，
在这里面都有。路线的话，其实 King 哥刚才大致上重点都讲了，所以希望读者可以，可以好好的稍微研究一下，你怎么样规划这个行程，可以适合你，去环球影城，这跟你的规划行程是息息相关的啦。那包含你配的车券，这个是可以让您多方面运用。其实如果说有超出 King 哥这次讲的范围的话，你可以在留言上询问 King 哥，都会亲自回答你，嘿，亲自回答你哦。我没有打手，好了，这时候 King 哥就要下班了，跟大家说声晚安了。希望这次环球影城的一些分享，可以让你们有更深的了解，还有帮助。好了，那 King 哥就下线了，这么晚了，也耽误大家了，那先下线了。好了，各位，拜拜啦。